我是哪得罪了你吗？我辛辛苦苦端屎端尿伺候了你整整五年，你竟然做出这么不公平的事，偷偷把200万的房子过户给我弟弟了，你是咋想的呀？我哪不公平了？我就你弟弟这么一个儿子，房子我不过户给他，我给谁呀？你一个嫁出去的女儿，有啥理由跟你弟弟争家产呢？我把你养这么大，不就让你照顾了五年了，难道不应该吗？你说的没错，我照顾你是应该的，可我弟弟呢？他这五年来做什么了？每年能来上一回不来就来呗，说不到三句话就要开始跑了。我才是真正孝顺你的那个人，你为什么就看不明白？你这都什么逻辑啊？对，我承认你孝顺，但是难道你孝顺我就应该把房子给你吗？难道你是为了那套房子才来照顾我的吗？现在看来你也是假孝顺吗？要那套房子才是真啊。我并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觉得我再怎么孝顺你，你都看不到我的好，在你心里根本没有我的位置。这五年来我没日没夜的伺候你，难道你就看不到我对你的好吗？难道我做的这一切都是理所当然的吗？你再看看我弟弟啥时候来照顾过你，可你呢，什么都为他着想，我对你真是太寒心了。这几年对你的付出在你眼里却一文不值，你从小就偏心我弟弟，对我这个女儿从来就不管不问，就因为我不是男孩生病了你却指名要我这个女儿来照顾你。我看你今天是不是哪根筋搭错了，好端端的发什么神经。我要是不管你，你现在能长这么大吗？你爹走得早，我辛辛苦苦把你们姐弟拉扯大，我容易吗？现在我瘫痪了，你做女儿的理应照顾我，也是你该报答我的时候了，你现在却要为一套房子跟我争论不休。妈，作为女儿照顾你我毫无怨言，但是你为什么还是看我不顺眼，还是觉得我不孝顺？弟弟一次没有照顾过你，甚至这么些年也没来过几次，可你还是觉得他好，这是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偏心？这五年来我任劳任怨的伺候你，从来没有过怨言，但是你把房子给了弟弟，连最起码的知情权都不给我，你把我当什么呀？要不是弟妹说漏嘴，我到现在还不知道房子已经过户到了弟弟名下，你说我这五年来的付出值吗？你一个嫁出去的女儿，我房子给谁需要告诉你吗？说的不好听点，你现在就是一个外人，户口你跑别人家去了，你现在凭什么跟你弟弟争家产？别以为你伺候了我五年，我就得把房子给你。你也知道你弟弟的情况，他才刚结婚，你弟媳刚怀孕，那房子就是我给孙子的礼物，跟你半毛钱关系都没有，你就别嚷嚷了。你真是好母亲好奶奶呀，孙子还在肚子里你都能考虑得到，就是没考虑到我，我难道不是你亲生的吗？难道不是从你肚子来出来的吗？咋区别这么大呢？你这死丫头，我就问你，把你养这么大，照顾我是不是应该的？你弟弟一个大老爷们，他懂啥？照顾老人本来就应该是女儿的事，你作为姐姐和弟弟还这么计较干什么？是我计较还是你太偏心了？五年了儿子没来照顾一天，把房产给了儿子说是应该的，任劳任怨照顾你五年的女儿，而且每年的护理费都是我出的，你还是嫌我不孝顺？那你去找孝顺的去，从现在开始我不想伺候你了，既然我在你眼里那么不顺眼，那你去找顺眼的，你把房子给谁就应该谁照顾你。你开啥玩笑，你弟弟他们哪有时间来照顾我呀？你这个不孝的女儿，你赶走一个试试，别以为我现在下不了床就治不了你，你是不是要把我气死才甘心？我看你这些年对我孝顺都是装出来的。我的亲妈，我真的没有想到这些年我对你的付出却成了笑话，家里就那么一套房子你二话不说就给了我弟弟，女儿照样有继承权，既然你这么没良心那必须要给我一半。虽说子女照顾父母是天经地义的事情，但你这样的做法未免太让人寒心，我真是越想越委屈，我只想让你告诉我为什么要这么偏心，难道是我弟他们在你面前挑唆的？你不要把别人都想得和你一样坏，房子是我自愿给的，以后也是由你弟弟给我养老送终，不让他们得点好处，他们能让我走得安心吗？你怎么就不能为我考虑一下？行，既然你说以后你要弟弟给你养老送终的，那就让他来伺候你吧，房子是你的，你愿意给我弟弟我没啥意见，从现在开始我不伺候你了，我马上收拾东西回婆家去，你就等着我弟弟来伺候你吧。女儿说完头也不回的就走了，把老母亲一个人留在了床上。一天一夜过去了，母亲因为不能动弹，饭也没有吃，水也没有喝，她饿得老眼昏花，于是老太太赶紧给儿子打去了电话，把儿子给叫了回来。妈，什么情况啊？我姐呢？明知道你身体不好，咋还把你一个人扔家里啊？竟然不管你的死活，她还是人吗？儿子，先别说这些了，快给我弄点吃的去，顺便给我倒杯水，等我吃饱喝足了再跟你说。站在一边的儿媳妇见状无奈，只能出去给婆婆买了一个盒饭回来，婆婆三下两下就吃完了。妈，你这也吃饱喝足了，赶紧跟我说说什么情况，我姐人呢？她跑哪去了？咋就丢下你不管了？真是太不孝了。你姐是被我气走的，就是因为我把房产私自给了你，她知道了生气了，她想要跟你平分家产，我不愿意，所以她就不愿意伺候我，直接就收拾东西走人了。儿子，妈现在就只有你了，你姐是不会再来照顾我了，从今天开始妈就要你和你媳妇来照顾了。现在想想妈幸好没有把房子给她，要不然妈真没地方哭去了。妈，你开啥玩笑啊？我们工作那么忙，哪有空照顾你啊？我根本就不会照顾人，要不然我给我姐打个电话，还是让她过来吧。她是不会回来的，就算回来，她也肯定会提条件，到时候她说要和你平分房产，你怎么办？你没时间，你媳妇也没时间吗？以后就让你媳妇来照顾我吧，我想你也不希望自己的房子再让一半给别人吧。
妈，我哪会照顾人啊？我这嫁过来还不到一年，你就让我伺候你，我不干。再说你那房子是你自愿给我们的，怎么给了房子还要伺候你？那我宁愿不要房子，你又不是我亲妈，既没生我也没养我，凭什么要我来照顾？我可没有这个义务照顾婆婆，这几年都是姐姐在伺候你，我看还是叫她来伺候你比较好。你这说的什么话？既然我把财产都给了你们，你们就有义务伺候我。再说我好不容易才把你姐姐给赶走了，就是为了不让她跟你们争夺财产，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我可没有闲工夫把时间浪费在你身上，你还是把你女儿叫回来吧。再说她都已经嫁出去了，还有什么资格来跟我们争房产？房子本来就是留给儿子的。妈，我老婆说的没错，我现在就给我姐打电话。说完，儿子一分钟都不愿意多耽搁，生怕多待一分钟就要他命似的，一走出门口就给姐姐打去了电话。姐，你怎么能这么狠心呢？把妈一个人扔家里一天一夜，要不是我媳妇给她买吃的喝的，只怕你都见不到她了。你找谁呀？谁是你姐呀？从我走的那一刻开始，我就再也不想做你姐了。以后你就当没这个姐姐吧，我也不想再管妈了。如果妈哪一天不在了，麻烦你通知我一声，我去上个礼，也算是我尽最后一份孝心。姐，你抽什么风啊？自己的妈怎么能说不管就不管啊？真是一点孝心都没有。妈白养你这么大了，你也永远是我姐，赶紧过来吧，你不来照顾，没人照顾。你和你媳妇难道不是人吗？你既然继承了一切，那你就应该对妈负责。我已经伺候了她整整五年了，也应该轮到你了。你刚说啥？我不孝顺？我想问问你，咱俩到底谁不孝顺？我以后再也不会去了。行了姐，都是一家人，你这么计较干什么？你又不缺房子，干嘛要和我争？妈现在都成这样了，还能活几年啊？其实那房子五年前就过户给我了，你现在闹还有意思吗？当初就是怕你争才没有告诉你，没想到五年后你还要来争。行，我不争了，都给你，妈也给你，你就好好的孝顺她吧。作为女儿，我没日没夜的照顾了她五年，我觉得她对我的养育之恩我已经还了，接下来就看你孝不孝顺了。你光说我是妈养大的，难道你是风吹大的吗？说我不孝你呢？你是怎么有脸说出这话的？妈对我好，那是她自愿的，谁让我是儿子呢？房子也是他自愿给我的，我也没有逼着他非要给我。你有本事就让妈改变主意，把房子给你。你以为我是真的要房子吗？说了这么多，你还不明白我要的是什么？算了，我也不想多说了。我照顾了他这么多年也够了，现在也该轮到你和你媳妇照顾了，让你们也尝尝照顾病人是什么滋味。姐，我知道的，你辛苦了，我也想照顾妈啊。可是我们工作真的太忙了，没有时间啊，只能靠你了。刚刚是我不好，我给你道歉。姐，你就再辛苦几年吧，算弟弟求你了。姐，行了，你不要再说了。想我去照顾也行，你要答应我两个条件：房子分我一半，还有五年来的护理费，我一共花了10万，我们一人一半。你给我5万就行了。姐，你开啥玩笑，照顾妈本来就是你应该做的，护理费也是你应该出的，还有脸跟我提条件？我告诉你不可能。行了，别说这么多废话了，既然谈不好，那以后你们就别来麻烦我了，娘叫我不会再去了，除非是葬礼，你记得给我打个电话。姐姐说完就挂断了电话，留下弟弟一脸蒙圈的站在原地。大家觉得女儿做的对吗？这样偏心的母亲还要不要再去照顾她？评论区来聊一聊。